外交部领事事务局局长叶飞比日前来到花莲视察外交事务，期间除了拜会市长魏家贤，也拜会了花莲县长徐正伟，双方针对一站式的护照代办服务进行了讨论，期盼未来中央和地方携手合作，提供民众一次到位的便民服务。在外交部东部办事处处长年轻士的陪同下，外交部领事事务局长叶飞比日前来花莲视察外交事务，除了拜会花莲市长魏家贤，对于魏市长上任后积极完成国际姐妹城市联盟，期许未来能和施工所合作，持续扩展花莲城市外交。随后也拜会花莲县长徐正伟。外交部领事事务局长叶飞比提到，为简化民众申办护照、文件证明等流程，内政部与外交部共同规划首次申请护照亲办一处收件全程服务，在今年八月份于花莲正式启用，透过户政事务所合作推动一站式护照代办服务，让民众免于路程奔波及资料邮寄的繁杂程序。尽管今年受到疫情影响，护照申办人数不如预期多，不过未来该项服务仍会持续，给民众最便捷的旅游行前准备。虽然目前一站式护照代办服务已节省民众许多时间，但仍需持缴款证明单至邮局或农渔会缴纳护照规费。徐县长与叶局长期许未来中央与地方可以携手合作，一同克服技术性问题，让民众就近在户政事务所缴费，提供民众一次到位的便民服务，同时也减少各户政事务所人力的配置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